上集说到，尤金四人被一群暴风兵抓到了一个营地，可他们面临的居然是无休无止的审问，这导致四人都认为所谓的联邦是骗人的，于是几人便打算偷偷的逃走。可正当他们准备离开的时候，由美子却在一面照片墙上意外的发现了自己弟弟的信息。这一变故使得四人放弃了离开的打算。就在他们想着该怎么调查的时候，以西结却突然失踪了。尤金怀疑是被风暴兵的首领给报复了，因为他昨天在审问的时候嘲讽了对方。听到消息的由美子坐不住了，直接奔着最近的风暴兵走去。I demand to know where he's been taken. Calm down. I don't know where your friend is. And there's no reason for us to continue this conversation. I'd like to speak to somebody who can actually give me answers. Who do you report to? You want to speak to my supervisor? That's right. We want to talk to the manager. 很快，由美子便再次被带到了审查室，对面依旧是那两个西装革履的人。女人面无表情地问道：“你已经接受过评估审查了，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还要见我们。”由美子嗤笑一声，然后淡定地说道：“你觉得你们一直在审查我吗？不是的，是我一直在审查你们。”俩人有些意外，还是第一次听到有人会这么讲，不禁露出了轻蔑的神色。可不曾想，由美子接着说道：“我猜想你们的社区庞大，人数众多，而且还有着不错的秩序，社区沿用着官僚制度，而你俩就是其中的一份子。我想这位女士在灾变前应该有一份类似的工作。要是让我猜的话，我觉得你应该是犯罪心理学家。”接着他扭头对男人说：“你或许是一位搞学术研究的学者，而你们的职责应该是评估外人对你们社区的威胁。为了判断我们的威胁程度和身份，所以你们询问了灾变前的一些事情，甚至后边翻来覆去的询问我们一天上几次厕所，用什么擦屁股之类的问题，就是在试探我们的界限感。我的朋友公主手里有一张2美元的钞票，你们就训斥了她，这让我不由得猜想到社区流通的货币依旧是美元，而且还严格管控货币的流通量。当然，你们社区的领导也是一位了不得的人物，之所以使用美元作为货币，是因为他明白人们极度怀念旧世界，这确实是一种强有力的心理策略。你们想弄清楚我们能做什么，是在忧虑我们能否巩固你们的社区，还是只会消耗你们的资源？可事实上，你们也需要证明你们存在的正当性。我曾经是一名律师，自然也喜欢有规则的世界，因为它在混乱中带来了秩序。当然，我也认同你们的做法，或许你们会需要我。我的弟弟是一名外科医生，目前就在联邦生活，而且正在找我，所以我希望根据你们社区的庇护和依据政策，能加快对我们4人的审查程序。不得不夸奖一句，由美子末世前的专业知识相当的扎实，她高超的语言表达能力和思维缜密的逻辑，直接是把对面2人给镇住了，因为确实都被这个女人说中了。Undergraduate at Oxford, JD is from Harvard, which you very well know. Would you like me to list my professional passions again? 他话音刚落，门被打开了，那个指挥官端着一杯咖啡走了进来。刚才的对话他都听到了，由美子不由得嘴角露出了笑意。果然，这帮人是看人下菜碟的。而在门外，尤金和公主坐在凳子上焦急地等待着。由美子进去很久了，也不知道里面发生了什么。这时，公主实在是憋不住了，紧张的她从刚才就想上厕所，于是顾不得惶恐的尤金，直接朝着士兵走去。Vázquez, ¿verdad? A tu servicio. ¿Tú crees que hay alguna manera que yo pueda ir afuera y usar el hoyo donde usted hace que la gente orine? ¿Y por qué no se hace el baño? ¿Cómo con baño? ¿Hay un baño? En el pasillo. A la derecha. ¿Y sirve? ¿Ya puede pegar? Shit. I'm excited. 他进去后，2个士兵对视了一眼，然后又默契地看了看坐在不远处的尤金。这俩人该不会在搞什么猫腻吧？为了保险起见，其中一个还是跟了进去。看着同伴一个接一个的不见，尤金的恐慌开始慢慢的放大，因为在他的心里，这个组织已经打上了邪恶的标签。半小时后，尤金已经紧张的快到极限了，因为自打由美子进到房间后便也没有出来，就连公主上个厕所都没有了音讯。下一个不会轮到自己吧？他越想越害怕。不能再这么干等下去了，必须做点什么。于是他战战兢兢的迈着那不自然的步伐朝着士兵走去。Pardon me, I've been waiting for my friend Yumiko. She's in that room right there. I was wondering if you might be able to provide or procure for me an ETA for when she might be done. No one did. But watch My friend walk in there with the questioner, and I haven't seen her or them walk out. If you could just check. no one is in there, sir. My other friend went to use the ladies' room. What friend? 尤金都傻眼了，果然是自己想的那样，这帮人肯定是对由美子他们下手了。现在就剩了他独自一个人，想救人也是无能为力。这一刻他肠子都悔青了，这下不光自己深陷其中，还连累了陪同自己出来的同伴。晚上，
周围的人都陷入了沉睡，而尤金却没有睡觉。他有预感下一个消失的人就是自己，于是他找到一块木头，打算磨尖用来防身。正当他磨得起劲时，围栏被打开了，他赶忙把木头藏在了袖口中。进来的是2个暴风兵，这帮人果然要对自己下手了。很快他又被带到了审查室，对面还是那个男性记录员，只不过一旁提问的女人却是换成了指挥官。What have you done with my traveling companions? They're being processed. 听到这个回答，金宝颤抖的都要尿裤子了。处理这个词在行政中的意思，多半是指一些秘密处理的手段。他甚至开始脑补由美子3人已经被做成肉制品了。指挥官看到尤金被吓得满头大汗，也是贴心的让旁边的男人递了些抽纸过去。I think that you can't lie for shit. So don't lie. Okay, I wasn't going to. You weren't. That makes me like you. Keep doing that, it'll help. If you don't, you get it. You know you're home. I'm going to give you 2 questions. You're going to give me 2 answers, truthful ones. You do that, you get to go. You get to see your friends again. It's that simple. Ready? Where is your settlement? And why were you at that train station? 这一套恐吓加安抚拿捏的极有分寸，看来这个指挥官深谙审讯之道。尤金调整了下情绪说道，我确实一直有所隐瞒，坦白说，我打一开始就想跟你们坦诚配合，因为我不是一个多愁善感的人，但我怕同伴们用异样的眼光看我。这1年中，我经历了无数次的生死离别和胆战心惊，和他们3人一起流浪旅行，无意间找到了一台无线电，我每天都会在里面对着虚空说话，想着万一有人听见呢。没想到有一天晚上，无线电里真的有了回应，而且还是一个甜美的声音。我和他相谈甚欢，甚至幻想过和他在一起生活，然后天天做一些不可描述的事情。因为我至今都还没拔过萝卜，虽然我看过别人拔过很多次，次数多到都难以启齿。性格内向的我想象着这一切的发生，终于我按耐不住，想将这想象变为现实。后来我骗了史蒂芬妮，骗她说我来自一个大型社区，眼下遇到了前所未有的危机，而史蒂芬妮出于同情，告诉了我来火车站见面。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真的开心的飞起，于是我便哄骗我的朋友去往火车站，告诉他们去到那里就会有人帮助我们。一路上我都在撒谎，因为我害怕失去我在这世上仅有的3个朋友。其实在我的心里只想着史蒂芬妮，我已经彻底的爱上她了。这就是我所隐瞒的事情，我不该骗史蒂芬妮，也不该骗我那3个朋友。尤金说着说着，情绪越来越激动，仿佛他所讲的一切都是真实的。对面的2人听着尤金扯了一堆的屌丝情爱，虽然无聊，但也没有产生什么怀疑。很快天色大亮，尤金再一次被带走转移了，头上依旧蒙着头套。下车后，他被带到了一节车厢前，他有些紧张，以为自己使到临头了。好在里面还有其他人在，一个士兵上前给他解开绳子。尤金喜极而泣，同伴们都还活着，看来事情并不是自己想的那样。Where'd they take you? 以西结说，那个指挥官看出我有疾病，所以把我带到了医务室，那里的医生给我做了雾化治疗，还给我喝了一些味道怪怪的草药。他们的床太舒服了，所以我就睡着了。再后来，由美子就过来看我，我们在一个拘留室里见到了公主。这时，车厢门再次打开，指挥官一脸严肃地走了进来。他上前接过助手递过来的纸张，然后开始对着3人念了起来。内容大概是根据永久联盟新条款的第114条，以及世界人权宣言遗产的第14条。你们已经成功地通过了初步审查，也完成了申请成为公民身份的考察。从现在起，你们4人均已纳入联盟庇护，正式成为联邦合法公民。念完以后，指挥官告诉他们，走出这扇门，将会有士兵带你们去熟悉社区的情况。这个指挥官虽然看上去不苟言笑，其实人还是蛮和善的。4人都还有些不敢相信，他们这时已经被联邦社区接纳了吗？这时，
指挥官敲了敲车厢门，士兵再次把门打开。走进来的是一位戴着眼镜、身穿碎花裙的漂亮女孩。Which one of these would you use? 刘晶笑了，终于可以拔萝卜了。